台铁便当是不少民众成长的共同记忆，而为了庆祝台铁局126周年，台铁这次找来同样具有40年以上历史的知名漫画老夫子合作，推出联名的老夫子便当，限量15000个，锁定了铁道迷还有漫画迷商机。好，请大家多采购哈。好，欢迎采购台铁便当。老夫子的形象阳光正面，受到不少漫画迷的喜爱。为了让更多人可以亲近老夫子，台铁跟老夫子合作，让深受民众欢迎的台铁便当穿上新装，起来制造一些火花。所以我们第一波的合作就是用台铁便当来制造访问吗？那陆陆续续在6月的时候，还有7月的时候，还有更多的一些台铁跟老夫子的合作联名的这个周边商品、文创商品会推出，在台北以及在香港、东南亚甚至大陆地区。台铁老夫子系列便当今天开始在7堵、台北、台中、高雄以及花莲推出，另外也可以在列车上购买。为了推销老夫子系列便当，老夫子人偶今天还到台北车站亲自贩售，吸引不少民众的目光。不过由于是限量发售，卖完之后可能就没有了。是特别来买老夫子便当吗？对对对对对。那有想要收集吗？还是收集？打算买几个吗？我买5个。我们这一批就是每个单位都生产15000个来销售的。是每天15000？没有没有，整个一整年没有印制，现在目前印制就是15000套，15000套，所以卖完就没了。我们来看这个民众的反应。所以15000套，那你预估大概多久的时间可以卖？我们预计它整个全部销售完大概1个月左右。可以表示，由于数量有限，包括铁道迷以及漫画迷都可以抢先购买。联合晚报记者邱琼平台北报道。